花开初生顺良，无心机，只有一片赤诚，赤诚之心即为丹心。我就叫你花丹如何？花丹，既然赤诚之心即为丹心，是安怎我的名要省一个字，我叫丹心？因为草木本无心。我赶紧啊，这个名嘛真好听，我就叫花丹。我有名，我有名，我叫花丹。哇，我有名，这都是最好听的名，跟我其他的朋友有听的，我最欢喜的。我的名叫花丹。花丹。哎，脾气旁边哦，应该是上帝阿公边仔咧修炼迄株兰花呢，够水的啦，水的大头啦，我先去开啦，我来讲，哎，你做啥？你这搞啥子呀？我走了你。哎，你是树家阿秋，你是兔阿家臭屁耶？我即马甲恁赶快买当世界佚佗啊！真是的哦，恭喜呢！你看，我爱穿物件哦。这是要你啉的，这是要你吃的啦。我，哎、欸，我帮你下风。之前下什么风啊？你走啦，走啦！你讲你卖吃，吃了会中毒。不中毒？你胡别乱讲，你是中毒。臭屁！你看。这是我拄仔挽的，搁大搁红的红菜头，马上摕来给你吃，我有爱你无？我，啊，小玉啊，拜托你吼，莫这么自作多情啦，叫别人误会，安尼就唔好啊啦。明明昨个对我还客气，哪会今仔就安尼讲话啊？你这臭头发，臭头发，你太安尼啦！你好，太太，很高兴来这里。不会很腻，不要抢我的话。这是我点的，不是我点的。你看昨天看到了什么？哎，所以我这个大佬的脚正对我，让我很不开心。不开心？他家里的那个喇叭，玩那个飞机的，阿哥最怕的，还有愤怒值在里面。